为站在最前线的医护员加油打气，餐饮业者及慈济志工送上暖暖的素食餐。我还记得当初有一位牙科哦，那么他就 post 在Facebook 啊，他就要求说，你们有谁认识外面的素食馆，可不可以把食物送过来我们这里？因为我们这里他说有蛮多医生哦，还有医护人员是吃素的。I think the food is also blessed. That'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t comes from people who are blessing us, and I think with the food, we can work better. Very delicious. I feel like it's a home cooked food. 马来西亚从7月13日开始至今，连续一个月每日确诊人数破万，导致每位医护员需照顾的病患超过10人，工作时数长达10小时。对哦，有时候就是忙起来的话，可能选择不吃哦，那一餐就不吃哦，留到晚餐啊，或者是迟一点才吃哦。So full PPE is you have to wear constantly. You cannot don and then you put back.So it doesn't work. So they're really dependent on the food that can come to them. So at least they can keep themselves, you know, energized, at least for certain hours. 志工将募集到的善款化为行动，从星期一至五风雨无阻送餐给医护员。其中餐饮业者周丽珍主动响应，为医护员打气。对呀、啊，他们可以 order grab 啊。但是呢，你想一下，当你可以 order grab 的时候哦，你 order 了 grab 哦，你的食物还没到哦，你已经有 on call 了，对啊，你根本是没有那个时间来吃了。但我们是给他们一个方便，让他们不用烦恼另外一个讲，哎呀，我还要找我东西吃。那个全部嗰啲料咧系冇大葱啊，冇蒜头米啊，系用翻斋料嚟做。厨师刘南东曾在五星级酒店工作，透过40年的经验，将毕生累积的各国料理知识研发出一道道美味素食。其实他们不是只给那个 knowledge 来医他们，但是他们也是给爱关怀，因为家里人不能去到见那个病人嘛，所以我觉得我们也是应该来照顾他们，给他们有那个能量。energy 来继续奋斗哦。如果你是情愿要做的，就有付出，你不会觉得那个时间是很吃时间的。用行动表达感谢与支持，素食便当补充医护员体力之际，也象征着一份祝福。带新闻侯佩斯林彦君马来西亚报道。